相信你一定有看过一部电影叫做 Finding Nemo, right? 里面这个 Nemo 呢，他在水里面游泳的时候呢，他是怎么样游泳的？你还记得吗？他是不是像人类那样子，有双手还有双脚那样子踢水，然后挖水做自由泳，还有蛙泳吗？没有啊，如果你仔细的观察你家里的鱼缸的话，如果你家里有一个鱼缸的话，你就会注意到这个鱼呢，不管是 Nemo 呢还是 Dory 呢，他们游泳的时候，他们的尾巴都会左右的摇摆哦，就像我们在图画这样子里面的这一种状况，他尾巴呢会往左摆，然后也会往右摆，然后使到他身体会往前游动，往前游动的英文就是叫做 thrust, forward thrust。那我们还记得之前我们已经有讲了，每一个生物它的肌肉都会有一 pair, right? 就是相对应的 muscle, 一个 contract, 一个就 relax。 那鱼的状况呢，它如果要摆动它的尾巴来左右摇摆然后向前移动的话，它如果尾巴要向左转的时候，要向左摇动的时候呢，它左边的这个 muscle 呢就要拉紧， right? 左边的这个 muscle 就要拉紧 contract。那它相对应的右边的这个 muscle 呢就要 relax。 同样的道理，当尾巴要往右摆的时候呢，尾巴要往右摆的时候呢，它左右边的 muscle 就要 contract, 左边的这个 muscle 就要 relax, correct? 那现在呢，我们这个muscle 在鱼里面有一个特别的名词叫做 myotome, 所以第一个你要记得的就是 myotome muscle contract and relax, 然后 contract relax 就会左右摆，然后就会往前移动 thrust。 那第二点你要记得的是什么呢？你看到这个鱼哦，它的形状哦，就很像我们刚才鸟的那个形状一样哦。鸟的形状，它翅膀呢也是前面是圆圆的，然后到后面的时候就会尖尖的。这一个形状呢，就是 very streamlined, very streamlined structure。它有什么好处呢？它在水里面的时候，如果是这么 streamlined 的时候，你看这个水哦，很容易就可以把它打散，把它打开来。如果你有试过在水里面走路的时候，你身体并没有这种 streamline structure, 你在水里走动的时候，你会发现有非常大的阻力。英文阻力叫什么呢？ frictional drag or resistance,它会阻止你往前移动哦，所以你发现你在水里走动的时候是非常非常的困难。那鱼呢，因为它们有这种 very streamlined structure, 它可以减少它的 frictional reduce frictional drag, 那在水里面游动的时候就可以非常的快。那鱼呢，第三点你要知道的就是它身体上有很多不同的部位，那它们的部位呢名字你要记一下。首先呢，在鱼的这个 那个 Nemo, 现在看的是 Nemo 上面这个地方，它这个 fin 上面的这个 fin 呢，我们的英文叫做 dorsal, dorsal 就是头部背部上的意思 dorsal。 如果你躺平了的时候呢，你就像鱼那样子一样，上面你的背部就叫做 dorsal, 然后下面的这一个部分呢，我们就叫做 ventralRight, 上面的这个部分叫 dorsal, 下面的这个部分就叫做 ventral, ventral 什么呢？ ventral fin。 那如果鱼有手的话，这个就会是它的手哦。那我们的手会连接到什么肌肉呢？就是我们的胸肌， right? 但是鱼没有手，但是你可以想象呢，它这个地方就像是我们人类的胸肌这样，所以它这个 fin 呢就叫做 pectoral fin,也就是像我们手一样的那个 fin 的那个名字 pectoral fin。 那下面的那个呢，很像是我们人类盆骨的所在位置哦。我们人类盆骨就像鱼他们这个部位一样，是属于比较后半部的一个部位。那英文盆骨呢就叫做 pelvic, 那这个 fin 的名字叫做 pelvic fin。那鱼当然就还有它最重要的尾巴嘛，英文就叫做 tail。
那为什么我们要学这么多关于鱼的 fin 不同的名字呢？你还记得 Finding Nemo 里面的 Nemo 他在故事里面发生了什么事情？他这个手，这个 pectoral fin 呢，是有缺陷的。它的 pectoral fin 其中一个特别大，是健全的，另外一个 pectoral fin 是小的哦。然后它在故事里面发生了什么事情？它在故事里面呢，没有办法很容易的游动哦，不像它爸爸一样，很容易的就可以游动，它很难保持平稳，总是会左右摇摆，上下摆动，没办法游得很快。所以你要知道，这个 fin 呢，它本身就有很多不同的功能。第一个功能呢，就是可以保持身体平稳 ，balance body while swimming。那第二个呢，你要知道就是那个 pectoral fin， right？ 它可以使到你往前游，可以帮助你改变方向。里面的那个 Nemo， 因为 pectoral fin 受伤了，它没有办法很容易的控制左右的那个行动能力，所以 pectoral fin 呢 ，function 第一个就是 change direction， 第二个功能就是 brake， 可以帮助你刹车。然后 C 呢，也就是它的 pelvic fin 有什么功能呢 ？pelvic fin 就可以帮助你保持身体的平衡 ，balance the body， 还有帮助你减少左右摇摆的晃动。英文叫做 prevent diving and rolling。 鱼呢，如果它会 rotating 的，就是这样子左右的这样子的这个晃动的话，叫做 rolling。 如果会这样上下晃动的话，它叫做 diving。 所以鱼的这个 locomotion 呢，基本上有三点要记得。第一个呢，就是它的 muscle 的名字叫做 myotome， 伸紧伸缩自如，可以帮助你往前游动。那第二个你要知道是它的 streamlined body structure， 可以减少 frictional drag and resistance。那第三个你要知道是它的 dorsal fin、ventral fin、pelvic fin， 还有 pectoral fin， 以及它的 tail T A I L。以上这三点就是你要记得的。